我已经在中美洲的原始丛林里探险了8天了。你敢相信吗？这个男人他穿着短裤、洞洞鞋，就敢跑到热带雨林里面去探险。他将带你走进当地村民的生活，他将带你看到那些神奇的动物。欢迎来到雨林时钟。今天在加勒比海边的雨林探索就这么结束了。离开之前，我打算做个善事。这个我们住的地方的边上有一棵这个很小的这个棕榈，这个棕榈上面有一只这个麻子脸螽斯，是个公的。我要是不把它去丢到丛林里面，它就一辈子在这打光棍。我已经注意到它很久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不知道有没有看到它的腿，就在这儿。哎，你看，打算把它拿起来。后，把它扔到边上的丛林里。我知道这一辈子都在这个地方打光棍，那可不好。他还很害羞，不想让我看到他。光棍不是你的错，去吧，去追寻自己的爱情吧。再见了，麻子。但是也很可爱啊，丑萌丑萌的。他反正这样子，他和丛林他就接壤，给自己到丛林里去。明天早上呢，我要把我的小兄弟送回机场。今天晚上则是最后一夜了，我们打算沿着海湾线往回开，先在这个地方看一看。在路上碰到一个求搭顺风车的阿根廷姐们，反正没什么事儿，那就顺道载她一下。It's okay, say hi to the camera. Hi. Hi. All right, let's go. 哇，你看这个门特别搞笑，这有红鬣蜥。这也是绿鬣蜥，上面有猴子。原本呢，我们是打算在这片林子留到半夜的，但是保护区的人跟我们说，下午4点以后必须出来。哎，好吧，没辙，只能把这里当做旅游了。我们来到了一个海边的栈道，这个栈道就在丛林里面，两边都是比较大的树，但也没有特别大。这些树它把太阳给遮住了一大部分，有一些这个散射光。可以透过树冠层给照进来，这样子的环境是非常适合动物的。只不过呢，因为现在是白天，很多动物它藏在阴影里面，难以寻找。不过呢，我们还是想要试试。哇，这些都是这个，它这个花絮长这样。小帅，说实话，而且这种天南星它特别有意思，它的这个叶裂它是在下面的，然后它那个叶尖朝上的，特别有意思。这个也是。嘿，这有一只双脊安乐蜥，拉丁文叫 Analis biporticus。注意看啊，这可不是慢动作。因为白天有很多来自天上的威胁，所以对于这些小型蜥蜴来说，要么你跑得非常快，要么就非常的慢千万不能拖大。这个褐冠蜥，小样还挺帅。这是另一只，这是一只斜额安乐蜥，拉丁文叫 Analis limifrons。它有恃无恐的在栈道上。跑了这有一家子棕毛吼猴。相比于其他猴子这种猴子它的身手相对差一点。你看这猴子脸上有点像长了一圈络腮胡，实际上是因为它的下颌骨特别大，口腔共鸣很到位，尤其是在清晨，它们这个叫声特别响，在1公里之外都能听到。这个长得很像这种低海拔特有的马里绒很像国内的那种 PP 之类的这也是一种马里绒，看这都附身都长得很高了，然后这下面这是另一种马里绒这还这个交错的生长，然后这里面又还有一种，这一棵树上它就有好几种马里绒一起长。这边也是，甚至还有一颗蕨加入了进来。
植物在雨林中，它才会有这么壮观的附生现象。这个在亚洲的丛林，它也有这种现象。这也是我最喜欢热带雨林的一点。这种啊，就是先长藻，后长苔藓。这些苔藓它都蔓延上来，但它是先长藻，这些白白的都是藻。藻长上面就会给叶子这种斑驳的感觉。意味着这里平时湿度很大。这小空气凤梨，这么小，不要因为小就想把它带回去啊，不能有这种想法。这些都是附生的蔓绿绒，这些蔓绿绒它就附生在上面，真好看。这脚上直接就踩了猴屎，给粉丝先吃。猴屎运挺好。我跟你说，这叶子你碰一下，直接人没了，包人没的。火焰桑叶麻，好家伙，这真的碰了人就没了。亚洲的亚热带和热带地区有一种这个榕树的绞杀现象，没想到这南美这也有，特别奇怪。我都不知道这个榕树是不是跟亚洲那个是同一种，但很明显啊，它是一棵它的绞杀的另一棵长上去。这种绞杀现象到后期就是被绞杀的那棵中间那棵树啊，它就没了，然后绞杀它的这个树，它就逐渐的它形成了自己的这个稳定结构，它自己就成为一棵树。这个树有意思，而且在哥斯达黎加这么多天就看了那么一棵，像是这个绞杀现象，很神奇。因为理论上，这个新大陆和旧大陆它的很多这个植被也好，动物也好，它都不是一个系列，不知道是不是同一种。这个海滩在海龟繁殖季节的时候，会有这个海龟上来生蛋，现在应该就不是它们的这个季节，海滩上很干净。不管怎样，大海很让人心旷神怡。这个是珊瑚，这个叫葡萄藻啊，你看上面就长得跟葡萄似的，葡萄藻。这是另一种珊瑚。这次没有见到海龟，稍微有点可惜，下次吧。今天是有队友的最后一个晚上，刷完今晚就把队友给送走了，明天就自己一个人了。今天晚上在山里面最后一搏，队友的最后一搏，我还有10几天要搏。这是布氏游蚁，也就是大名鼎鼎的行军蚁。小时候啊，看这个科幻小说，说这个行军蚁特别厉害，所到之处只剩白骨。后来啊，发现他们只不过是一群比较庞大的游牧民族而已。这些蚂蚁没有固定住所，吃喝拉撒都在路上，也确实什么都吃啊，沿路碰到什么它就吃什么，战斗力也是挺强的，咬人特别疼。一个行军蚁的群体据说有200多万只。哇，这个家族真的是非常的庞大，他们的前进速度也很快不知道这些行军蚁打算去哪里。还看这有个子弹蚁，它抓了一只鼠妇。像子弹蚁这种大型蚂蚁，我发现它们基本都是单兵作战的，很少会像其他蚂蚁一样群殴。你看这个和锯齿一样的残骸，就是被切叶蚁光顾过的叶子。所以有些地方它会把切叶蚁定义为农业害虫。那就是因为这样，它们切叶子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。这个扇角扣甲被我发现后十分紧张。这扣甲国内有些地方叫它扣头虫。你看它蹦一下，是不是很形象啊？少儿不宜啊，这是重片，这2个天牛在这交配呢，被我的灯光一照，这个母的赶紧背着公的往上跑。这有2只螽斯正在谈恋爱。右边这只是个男生，上面是个小姑娘。你看这个雄性，它的背上有一条绿色的小点，下面是它的发声器。这个雌性，它的腹部后面它就有一根产卵管。这个螽斯的产卵它很多都会产在树干里。你看，就像这只，它把树干咬破，然后把产卵管插进去，这个卵在树干里面，相对就比较安全。
哎，这是个我也不知道的种丝，那可能是 Coconutus 这个属的。哎，这叶子下面有个大家伙，哦，原来是一只犀角青牛中 Capybara rhinoceros。这个 rhinoceros 那就是犀牛的意思嘛，所以这个名字我觉得还是很贴切的。没多久，这只啊，我敢上手，是因为它刚刚羽化，身体很软，没有什么攻击性。像威吓，大牙齿。这有个草莓箭毒蛙，哎，哇，这个蜘蛛下面抱了个卵。哎，这又是一个华额腹瞻边蛛。那哈利波特火焰杯里穆迪教授的道具就是这个玩意儿。这个东西啊，它就是看着吓人，实际上呢没有毒，性情也比较温和。你看它前面的2个螯肢，看上去有一种恐怖片的感觉，但实际上没什么力气，只能去抓一些比较弱小的动物。这个竹节虫不知道在摆什么动作，头上的触角还短了一截。这是一个迷你小竹节虫哦，很难对焦，这么小一只。这个竹节虫很显然啊是在拟态苔藓。小时候它身上就有很多这种刺，很像苔藓的叶片。这个小家伙长大后真的是不得了啊，拟态这么像，它应该是 Asagoras gleptomeron 这个属的。哦，这有个竹节虫被我捏了一下，翅膀就张开了，露出内部的花纹。有时候挺感慨了，这么大的后翅，它平时是怎么整整齐齐折叠起来的呢？看来啊，这个竹节虫收纳特别厉害。那昆虫呢，因为特别弱小，很多时候啊只能靠张开翅膀，让自己显得更大一点来壮胆。那可能啊那些同样不是很强的猎食者，说不定就被吓跑。不得不说啊，这个在光的照射下，它真是非常漂亮。好了，这一集要结束了，但是我在中美丛林的旅途并不会结束，下一集更精彩哦。上面流下来的溪流